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继续打开圣经，接着上次往下讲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讲征服八端的第四端，饥渴慕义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他们要得宝沃。在这一个征服当中，特别讲到饥渴慕义这四个字。那饥渴慕义呢，是说一个人，渴望天主的义德，就如同渴望水和食物一样。我们知道说一个人如果没有水和食物的话，那就没有办法生存。那一个人渴望天主的义德，如同水和食物一样，因为没有这个义德的话，人就不能够生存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要先讲什么是义，什么是义。那要理解这个义的意思呢，要在这个天主和人的盟约当中去理解。那如果是我们相信天主对我们所做的承诺，天主的盟约必然会实现，我们称为义，是因为天主承诺了，天主必然会做，必然会去实现这一个承诺，而相信这一份承诺的人，我们称为是义人。所以呢，说饥渴慕义的人，就是渴望着天主的盟约，天主所许诺的事，天主必然会实现。那这样的人，我们称为是饥渴慕义的人。那在圣经里面，我可以举两个例子。在旧约的时候，有一个人叫约伯。那我们知道约伯是一个义人。那这个义人呢，他受了很多不公正的待遇。那我们知道说，在这个整个的过程里面，首先是他丧失了自己的所有的其他的一切，接下来又身体上又生各种各样的病，然后坐在灰堆里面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他受到一而再再而三的打击，就包括失去自己的孩子，所有这些。那在这个时候，他渴望天主的义德。那天主的义德是什么？就是说天主是爱我们的。那这些事情这样的发生，他说谁是我可以真正依靠的人。那当然我们在读约伯传的时候，我们看到说约伯在不同的抱怨，不停的抱怨，可是真正我们读的时候，我们会看到是说约伯的信德是非常的了不得。他说拯救我的人永远都生活，这个英文里面说 My Redeemer lives。 那他这里讲的 Redeemer 是谁呢？他讲的是天主。他说我的天主必然为我实行公义。那换句话说，他相信即使在他不能够理解为什么自己会经历这些事情，但他相信天主的义德总有一天会实现。换句话说，天主必然要使他重新的能够站起来，重新为他伸冤。那是这样的意思。那在这里呢，我们还讲第二个义人。我们讲到在新约的时候，我们知道当时玛利亚和若瑟带着耶稣来到圣殿做这个娶节礼的时候，当时在圣殿里面有一位义人叫做西莫雅。那西莫雅，那他因为有圣神给他的这个启示，告诉他说当他看到这个墨西亚以前，他不会去世。所以呢，当他听到耶稣的哭声，他来抱起这个婴儿，然后这个时候他讲了一句话，他说主啊，现在可照你的话放你的仆人平安去了。那换句话说，他是说从此我的人生无憾了，满足了，因为我看到了你的救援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想到说，孔子有一句类似的话叫做朝闻道夕死可矣，就是说早晨我知道了这个大的道理，知道了这个大的规律，知道了道，晚上就是这个生命结束也终生无憾。所以呢，我们看到说对于一个义人来讲，渴望天主的这一份救援，渴望天主的义德，渴望天主必然会实现他所承诺的，这是义人所生活的，所依靠的。那前面我们讲到约伯，我们也讲到西莫雅，他们都是亲眼看到了，或者是说他们相信天主自然会救援。我们知道约伯在他有生之年已经看到天主的救援，但是还有很多的人在有生之年好像没有看到天主的救援。那在这一句话说，饥渴慕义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他们要得宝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耶稣在十字架上为我们而献出自己的生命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天主真正向我们展示了他将如何践行他的盟约，而且他践行的方式是完全超乎我们人的想象。所以对于我们今天生活在今天时代的人来讲，我们仰望十字架上的耶稣，我们看到天主如何实现他的盟约，如何践行他的盟约，而且是完完全全的践行了，而且超出我们的预想。因此在这里我们讲说，饥渴慕义的人是有福的，因为他们要得宝沃。我想到约伯，想到西莫雅，
还有历代的圣人圣女，还有很多因为天主，因为爱主爱人而受苦的人，即使好像在他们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，好像正义还没有得到伸张，实际上我们知道耶稣已经在十字架上为我们伸张了一切的正义。所以我们知道饥渴慕义的人是有福的，当我们仰望上主，仰望上主的救援，相信天主的为我们所做的一切终究要实现，这个时候我们实在是有福的，因为耶稣已经为我们满全了这一份渴望。好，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，下期再会，祝有平安。